现在我想介绍一下我们的旅馆。 这是我们的旅馆，我们有一个游泳池，游泳的水一点点脏，但是好凉，所以很好玩。然后我们有两个床，这个旅馆真的很大，很美丽。我们玩水以后要去台南博物馆看一看，我很兴奋。 蛋糕，每一块有37片，实在好吃。 这个是西班牙人叫台湾的时候叫它 Hermosa， 然后在明朝的时候叫它东方，然后日本人叫台湾的时候叫它 Taiwan， 然后这三个都是荷兰人叫台湾，所以台湾跟台湾不一样。 台湾人太高兴，两个时候台湾人常常学英文，因为日本人统治台湾。台湾的经济越来越好，在台湾，1976年的时候，很便宜做东西，所以世界全世界很多这些东西都是在台湾做的。 如果有风的话，他们有风帆让它自动过去。但是如果没有风的话，人有东西让它自己去。